来继续来看台中一个79岁老乡亲食到苦的菜瓜，想讲倒掉拍算，就总甲食甲完，结果连3天落下佮脱水，红送急诊。原来是菜瓜胡萝素来中毒。讲即种个胡萝素会刺激到胃肠，食伤多真会落下，包括即个刺瓜啊啦、瓜啊、年甲金瓜，其实拢有即个胡萝素。讲这个物件，若是食甲会苦，就唔通食咯。 菜瓜切切放落去炒，这个菜瓜料理营养佮咸好食。台中一个79岁吴老先生食因兜前的菜瓜，当时感觉乃苦苦，抑佫唔感觉倒掉，规条甲食了，结果连续3天落甲脱水，出来人赶紧甲送急诊，结果是菜瓜胡萝素中毒。 仔细在问他说，最近有没有吃些什么东西？才问到说，他其实有吃到这个丝瓜子问题。那这个通常大部分都是在自己栽种的时候才比较容易出现这个情形。医生讲，正常菜瓜袂苦，有苦味都是有胡萝素。一般种的菜瓜差不多拢无胡萝素，要么若是日头照了无够低温，也是有病虫害。农药啊，肥料用了无妥当，菜瓜对本身累积微量胡萝素来提高对抗性。它这种葫芦素的话，通常就是吃下去会有苦的味道。 因为它是一种生物碱，那它会刺激我们的肠胃道，那就会让患者会有产生腹泻的情形。那腹泻之后，它有时候甚至比较严重，可能会有比较剧烈的腹痛。医生强调讲，若无细日去食到有苦味的菜瓜，上好就甲倒掉，因为你若食一丝啊，无啥物影响；要不过若食伤济，会食歹腹肚。一旦菜瓜胡萝素若中毒较严重咧，就要入院去治疗。